这片神奇的萤火之森里却有个奇怪的规矩，交易只能用铜钱。20年前，它只是一座废弃的矿山，虽然如今这片流光森林萤火点点，但山下的小镇生活却慢得好像还停留在从前。这里保留着原始的钱庄，山下的江南人家也都坚持着手工制作，蛋炒饭2个铜板，一份杀猪汤3个铜板。爷爷的红薯粉丝一做就是几十年，连啤酒都是村民手工酿造的。行走在这青砖灰瓦间，很难想象这是一位农民花费20年造出的桃花源。白天登高看江南一步一景，入夜就幻化成了神奇动物聚集的魔法森林。但它并不只是避世离俗的世外桃源，也是落在凡尘的烟火人间。